而在花莲县政府所宣布的20条道路淹水的部分，封闭了交通管制的措施。其中在玉里镇的观音里高寮段，因为竹林溪的溪水暴涨，整条便道惨遭淹没，已经拉起了封锁线来警示。原城里根生桥目前水保局已经派出了工程人员来清理大排的淤积，避免因为大雨导致排水溃堤。受泥沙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花莲持续豪大雨。花莲县政府盘点各乡镇市灾情，已经超过20条道路淹水，封闭交通管制。其中玉里镇观音里高寮段，因为竹林溪水暴涨，整条便道惨遭淹没，已经拉封锁线来警示。段后半段那个被冲掉了啊，直接这样弄下去，然后再是要拉那个吗？有，这不是，我说。我说这个通过的话有安全顾虑吗？另外，玉里镇台30线往瓦拉米步道沿路也有多处落石，卓溪乡卓清村长富大桥往清水部落道路也有落石，暂时单线通车。原城里根生桥目前水保局已经派工程人员清理大排淤积，避免大雨导致排水溃堤。因为多年来的一个淤积啊，目前这个垫高了，所以水面啊，就这一次泥沙台风过境之后，这个水面就整个垫高，所以有这个溢流到这个桥面的一个状况，所以我们目前紧急的请相关的单位进行这个疏浚。卓溪中平部落的铁路涵洞，玉里镇大雨里酸干沟目前道路。花65线3名往立山方向涵洞，以及富里乡新庄地区涵洞等处都实施交通管制。9·18地震过后，山区边坡还没有稳定。玉里镇公所也呼吁民众在豪雨期间不要往山区、海边以及溪边，以保障自身安全。记者高双双卓溪玉里采访报道。